快讯，沪指午后翻红，电力股上演涨停潮。受外围影响，三大指数集体低开，早盘三大指数震荡回升，收复3600点，一度翻红，随后再度回落，深成指跌幅缩至1%以内。电力股上演涨停潮，风电板块中节能风电等超时股涨停，核电股台海核电等封板，水电股粤水电等涨停。近期国家发展改革委、能源局联合派出督导组赴相关重点省份和企业港口开展能源保供稳价工作督导。广发证券认为 A 股暂无系统性金融风险，但恒大事件会引发短期的地产链条被塔冲击，利用短期的市场震荡逢低配置低估值加 X